有人看你挣钱使坏不眨眼，为利益哪有什么道德可言？财产让自家兄弟为争夺结了仇啊，吵架让恩爱夫妻往离婚路上走啊，穷人打工拼命换点血汗钱呐、有钱人把真爱找年轻女孩安家，真大师成了哑巴，小丑被人闲话，假小子装吃后爹妈趁点击银行卡，一个金子让多少人吃尽相思的苦，一个钱字让多少人一辈子在追逐，尝不尽这人世间什么算幸福，回头看五味杂陈健康就知足啊，一个忙字让多少人晚归又早出，一个家字让多少人压弯了脊梁骨，尝不尽这人世间各有各难处，回头看五味杂陈才叫人生路。